跟踪硅谷的科技发展，跟随 Jason 老师一起学习人工智能。大家好，我是 Jason 老师。最近我们在研发一个可以给法律工作者，像律师或者是想学习法律知识或者自己去做一些比如像 H1B 相关的这些这个移民法律方面的一些应用的用户，去 build 一个在法律方面的一个垂直的应用的大语言应用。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是考虑可以使用这个 REC 这个系统。具体的讲，就是我们会通过和法律工作者去合作，去拿到在某一个领域里边垂直的法律知识，那么把它存储在本地的这么一个知识库里边。那么当我们的用户或者是律师去提出查询的时候，那么他们的问题或者他们的需求会结合我们事先在本地构造的一个垂直的法律知识库里边的检索的东西，再加上用户的查询，然后再到大语言模型里边去构造这个答案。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为用户提供更优的更专业的这么一个系统。在这样的一个应用里边，我们是可以使用 REC 这个系统的，但它是不是最优的解决方案，是不是 fine tuning 会做更好的工作，这个我们在下一讲我们会具体的去介绍什么是 fine tuning， fine tuning 是怎么工作的，那么在什么样的应用里边 fine tuning 会更好，在什么样的系统里边这个 REC 这个系统会更好。跟踪硅谷科技，跟随 Jason 老师学习人工智能，点击关注，添加小助理领取更多学习大礼包。